两个风车糖我拿回去啊，给宝宝吃。哎呀，我的手怎么中毒了？哎，消防员，你的水枪可不可以治治我这中毒的手啊？来，治治我的手。哎呀，不行，你的水枪里没有水呀，治不了。哎，小警察这有针管，小警察呀，你给我治治我的手。也正好是不要水啊，好，给我打上吧。哎呀，这也没好啊，你到底能不能给我治好啊？哎，看看我的手真的好啦。哎呀，小朋友，你的手怎么又中毒了？你看看这只手也中毒了。啷啷啷啷啷，啷啷啷啷啷啷啷，啷啷啷啷啷啷啷。你们怎么对着老爷爷放屁？这也太没有公德心了。这不是老爷爷，这是僵尸变的。哥哥辣不辣呀？不辣不辣。哇，好辣好辣，我要喝奥特曼水。你个问题，啥问题啊？黄瓜是绿色的，为什么叫黄瓜呀？爸爸爸爸，你的嘴巴上怎么还长头发呀？大头，你怎么吃了饭还放屁？妈妈呀，人为什么会放披萨啊？哎呦我的妈！警察叔叔，甜甜家里进小偷了，我们快开着警车去抓小偷吧。医生阿姨，大头哥哥在游乐场受伤了，我们快开着救护车去给他治疗吧。消防员叔叔，熊大家里着火了，我们快开着消防车去救火吧。小朋友们，你们搞错了，这辆才是警车，我们快去抓坏人吧。这辆才是救护车，我们快去救人吧。这辆才是消防车，我们快去救火吧。佩奇，你快看，这是什么呀？我的天呀，这个是不是怪兽的爪子挠的呀？啊，附近有怪兽，这可怎么办？说起来我好害怕。哎呦，翻翻土，种点地，用我的小刨子挠一挠地。哎，哪有什么妖怪呀，人爷爷在翻地呢。哎呀，快走吧，别让人笑话咱俩了。妈妈，我想吃雪糕。不行，太凉了，要很热很热，热到出汗的时候才能吃。妈妈，你等着我，我马上回来。干嘛去啊？嘻嘻嘻嘻。妈妈，我出汗了。你干嘛去了？我跑步去了。可以吃雪糕了吧？怪小豆是不是在骗我？你们说我应该给他买雪糕吗？你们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一二三，哇！姐姐变成了一个甜甜圈。一二三，嘿！弟弟变成了一杯可乐。现在该爸爸跳了。一二三，嘿！爸爸竟然变成了一个大汉堡。我先吃个大汉堡，再把这个甜甜圈也吃掉，最后再来喝一杯可乐。吃饱喝足啦，上床睡觉去了。宝宝，爸爸，妈妈，妈妈，爸爸，爸爸，姐姐，姐姐，奶奶，奶奶，爷爷，爷爷，哥哥，哥哥，妹妹，妹妹，吃饭，爸爸。